想走。你走了，我该怎么办？当然是好好的开心大笑几声呐。像一颗流星。那衣服呢？不知道该选哪一件，你帮我选。好啊，其他的都送我。休想，通通烧给我。不够善良的我们，简清芬陪伴李艾跟卢贝卡到最后一刻，从敌人到和解变成朋友。林依晨和徐伟宁两人精湛的演技，真的比不大家了。你就是想要亲眼看见我死，你才安心。现在这个样子，有什么好不让我安心的？什么有话要跟我说？根本就是想知道何瑞姿有没有把柄。对呀、啊。像你死了之后，就可以继续快乐的过我的人生。滚！不要在里面假惺惺，假至少不会折磨人，至少我没有让别人白白浪费生命在那边痛苦自责。哎，就因为你快死了，所以我们全都活该吗？没有人对不起你，哎，全都是你自己放弃的好吗？那个于向力，好好一个大男孩被你搞失魂落魄，怎样？很有成就感是吗？什么心里的微笑？根本就是魔鬼！不要同情我，这不是同情。开心大笑几声呢？像一颗流星，你珍贵又神秘。